被人们称作花痴的他为什么老往山上跑？哎，我刚好要上山，你跟我一起上山吧。经历了种种危险，他到底发现了什么？对对对，就在那个石头上。看赖章龙如何坚持不懈，获得上千万的财富。敬请收看本期农广天地《花痴的养蓝鲸》。传播农业科技经营知识，大力培育新型职业农民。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准时收看农广天地。在武侠小说中，武痴往往武功高深莫测，行为诡异。我们今天要讲的主人公赖章龙就是一个痴，但是他痴的是兰花。赖章龙从小啊就喜爱兰花，为此还放弃了待遇丰厚的工作。如今他的兰花产值达到上千万元。那么赖章龙是怎样一步一步走向千万富翁的道路呢？2018年7月3日，我们摄制组来到福建省清流县，寻找一个特别的人。大哥，你好。您听过赖章龙吗？我那个花痴有听说，但是我没见过这个人。哦，好嘞。哎，老板，您有没有听说过赖章龙？有听说过。我们怎么去找他呢？他经常往山里跑，你要找他去他老家喽。你们来了，我刚好要上山，你跟我一起上山吧。走。他叫赖章龙，也是我们这次节目的主人公。赖章龙为人低调，但在当地，花痴这个名号可是人尽皆知。据说这个花痴很专一，因为他只爱一种花。这不，刚一见面就带我们往山里跑。好，大家注意一点，前面见山了啊。我们往这上去吧，这个地方上去应该可以找到野生兰花。没错，赖章龙痴爱的就是兰花，而他经常上山寻觅的就是野生兰花。但私自采野生兰花可是违法的呀。那么赖章龙寻找野生兰花又是做什么呢？先顾不上这些问题，倒是眼前的崎岖小路比较棘手。小心，这么深啊，那么深，不能再往前走。在深山里行走，举步维艰，而寻找兰花的过程更是险象环生。更重要的是，能不能找到野生兰花，还不得而知。哎，累不累？休息一下吧。哎呀，今天可能够呛，不一定找得到兰花了。是吗？我们有时候进山三次都找不到兰花。进山三次找不到。这兰花也讲缘分的，啊，看我们今天的缘分怎么样了。时间在艰难的攀爬中逐渐流逝，我们在深山里已经行进了5个多小时，大家都疲惫不堪。就在我们准备无功而返时，转机出现了。你看对面那边不是一个兰花吗？我看不到。哎，就在石头上面。我经常爬这个山，我比较了解这里。对对对，就在那个石头上。哦，待会我们过去看看。那我们走过去吧，一定要小心，这个石头特别窄。我抓这个。你看，这不是兰花吗？真的，还开着花了。外面很深啊，小心啊，不要往下看啊。这一棵就是剑兰，啊，剑兰呢就是这个季节开的，这个野生兰的国家二级保护植物，这是不能随便采的。那我们今天来做什么呢？我们今天来采兰花根部的一些宝贝。费尽精力找到兰花，却不挖兰花，而是采兰花根部下的土。这些看似普通的土，而赖章龙却视为宝贝，这是为什么呢？回去再告诉你。我们今天就把带回来这个土啊，兰花土呢，给它倒出来。赖章龙告诉我们，兰花是一种兰菌共生的植物，而兰花根部及周围的土壤里都含有兰菌。兰花本身不能直接吸收土壤中的养分，只能通过兰菌来吸收。而赖章龙从野生兰花周围采集的土壤中就含有兰菌，
它在这些含有蓝菌的土壤中加入香蕉、土豆和水，只要温度控制在18到28摄氏度，蓝菌就可以快速扩繁了，而扩繁出来的蓝菌就可以提供给人工培育的兰花了。兰花从广义上来说，同属于兰科植物，都可以被统称为兰花，而狭义上的兰花指的是分布在中国兰属植物中的若干种地生兰。别看赖章龙一副兰花专家的样子，但他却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而他的财富来源就是这高贵典雅的兰花。我现在带你们看我的兰花大棚，我这个棚种了50000盆兰花，这边有100000盆兰花。我现在给你看个最大的，这里有500000盆兰花。在赖章龙的兰花基地里，这样大大小小的兰花大棚有数十个。那么赖章龙是如何一步步从爱好兰花发展到靠兰花发家致富的呢？这一切还得从头讲起。赖章龙出生在福建省清流县的一个小山村，赖章龙的爷爷、父亲、叔伯都很喜欢养兰花。我父亲非常喜欢兰花，他在整个院子周围，我们天井周围都种满了兰花。他每当开花的时候，父亲就带我来欣赏兰花。我在父亲的影响下，所以呢，渐渐的也喜欢上了兰花，在我童年这个留下很深刻的记忆。那时的赖章龙本以为这种平淡和安逸就是人生的全部，却不想一次公司的业务调动却彻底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因为业务需要，1999年公司决定派人去成都开发市场。当时我们外派经理是本地经理的2倍工资以上，但是在这种公司前提下面呢，还是很多人不愿意去。大家因为成都离我们这边很远，人生地不熟，所以说大家都不愿意去参与报名去成都工作。但那个时候的赖章龙却找到领导主动请缨要去成都。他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成都有个青石桥这个花卉市场，我小时候很喜欢兰花，然后呢我就一边工作就一边去逛花卉市场。原来成都的青石桥花卉市场是当时全国有名的兰花展销市场，而这个花痴就是想着可以逛兰花市场才申请调到成都工作。2000年春节刚过，赖章龙被正式调到成都工作。当时这个我们沿海福建沿海到成都啊，这个没动车啊，也没有直航的飞机，所以呢我们就坐绿皮火车去，坐了20多个小时，坐硬座过去。你可以想象那时候有多辛苦，但是呢一到成都以后啊，直奔这个兰花市场去了。成都的工作稳定后，赖章龙更是经常利用闲暇之余逛兰花市场，认识了很多和他同样喜欢兰花的人，而他自己在兰花上投入的时间和金钱也越来越多。有一次我一个兰友到我成都种兰花的那个小兰圃来玩，然后他看中了我一盆兰花，出价3000多块钱要跟我买。那当时他出这个价格的时候我就大吃一惊，因为这盆兰花我是在不久以前花了几百块钱买的，没想到兰花升值那么快，这是我第一次卖兰花，所以呢我的记忆特别深刻。更让赖章龙想不到的是，这样的事情接二连三地发生，越来越多的兰友找上门来要买他的兰花。大家都是兰花爱好者，为什么兰友们愿意花高价来买赖章龙的兰花呢？我和我的朋友赖章龙经常去买兰花，买回来以后他种他的，我种我的，我发现他种的兰花特别漂亮，我就纳闷怎么他的兰花养得这么好呢？为什么同样都是兰花爱好者，赖章龙养的兰花就比别人的好呢？我父亲非常喜欢兰花，每次他带我去欣赏兰花的时候就会教我怎么种兰花。兰花养得好，赖章龙在成都的兰友圈中名声也越来越大，不断有兰友来找他买兰花，他也因此获得了不菲的物质回报。我就劝他说能不能开一个店，给我们这些养兰花的兰友有个好去处的地方。他有这门技术，我劝他
开一个兰花店，这样一定可以赚钱的。但是我觉得他们说的也挺有道理，因为在青石桥开个兰花店，这个成本不很高，又可以卖自己的兰花，最关键是我自己喜欢兰花，所以说这个可以把自己的爱好当成一个事业来做。2006年年初，赖章龙辞掉了原来的工作，在成都的青石桥市场盘了一个店面，开启了兰花店。在短短2年的时间里，赖章龙的店就成了青石桥市场最有名气的店铺之一，仅2007年的营业额就达到80万之多。那时候一开始做的顺风顺水，这个通过兰花也赚了不少钱，但是做了有经过几年以后，就发现这个兰花的价格现在不是卖的那么高了，利润空间越来越小。2008年以后，整个四川兰花市场都趋于低迷，兰花的价格开始下降，赖章龙越来越意识到要改变销售模式。2009年年底，一次偶然的机会，赖章龙去广东出差，在广东的兰花市场上，赖章龙看到了兰花的另一种销售模式。在广东这个兰花市场，他们有很多这种就是价格比较平稳的这个品种，但是它量走得很大，它这个利润也还是可以的。广东、福建地区的兰花相对价格较低，但是市场需求量却很大，而自己熟悉的四川市场则是以高价的精品兰花为主，但市场需求量要小得多。这让赖章龙意识到自己要转变销售方式，重新定位兰花市场。2010年年初，赖章龙回福建老家过年，他最终决定在老家建立一个兰花种植基地。那年我回来过春节，我就看到我大哥在打理几盆兰花，那几盆兰花种得挺好的，因为我想说，如果是我大哥能够把兰花种得那么好，说平时种点粮食的话收入又不高，为什么不这个叫他一起种兰花，通过兰花来致富呢？赖章龙的大哥赖光荣是一个地地道道的农民，全部的收入来源就是自家的几亩水稻田，但他和赖章龙一样也喜欢兰花，父亲留下的兰花几乎都是大哥赖光荣在打理。一方面，赖章龙有心想帮一把自己的哥哥，另一方面，哥哥养兰花的手艺也不错，兄弟合作也放心。更重要的是，在福建老家建立兰花种植基地，既可以批量化种植兰花，又可以直接在福建广东地区销售。赖章龙就把这个想法告诉了他哥哥。种这个兰花吧，也比较赚钱，也比较靠谱。说干就干，2010年3月，赖章龙投资30万元，在自家的3亩地建立了一个2000平米的兰花种植大棚，并从广东购进4000苗兰花。一切安排妥当后，赖章龙将种植大棚交给哥哥管理，自己则回到成都继续打理店铺。然而，就在赖章龙专心打理成都店铺的时候，福建老家的兰花基地却出了大问题。赖章龙福建老家的兰花基地到底出现了什么问题？那种心情很难形容的。赖章龙是否可以迎刃而解？花痴的养兰经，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的，欢迎回来。赖章龙因为喜爱兰花辞掉了工作，开始投身兰花事业。面临兰花市场的大起大落，赖章龙决定另辟蹊径，大规模种植兰花。但是刚开始种植不久，他的兰花就出现了大问题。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让我们接着往下看。有一天我突然接到我大哥一个电话，这个他讲兰花出事情了。听到他说兰花出事以后，把我整个行程都打乱了，所以我赶紧赶回来。当时呢，转一道火车，然后还要转一道班车，在路上折腾了我2天2夜。你知道当时这2天2夜我们的行程当中啊，是啊，那种心情很难形容的。赖章龙一路奔回大棚，整个棚里面
4000盆兰花苗几乎损失殆尽。赖章龙开始仔细检查死亡的兰花，他发现兰花根部都已腐烂。根据以往的种植经验，他知道这都是因为浇水不合理造成的。原先我认为是我哥种两盆兰花种得那么好，应该种兰花没问题。那后面总结这个经验以后，发现着它这个规模化种植啊，跟这个种一两盆是不一样的。俗话讲，兰花喜润而未湿，喜干而未燥。兰花娇贵不好养，就在这浇水的功夫上。家养兰花数量少，一般不会出现大问题。而规模化种植兰花，数量多，品种多，浇花人没办法把握每一盆兰花的浇水量，这样很容易导致有些兰花水浇多了，兰花根部腐烂；有些兰花水浇少了，根部枯萎。这机制就是我们种植兰花的土，这个土呢很重要，就是各地种的这个种法都不一样，那机制也不一样。当时的赖章龙就想，是否有这样一种机制，能够在锁住适量水分的同时，还能过滤掉多余的水分。如果能够找到这样一种既保水又透水的机制，浇水的问题不就迎刃而解了吗？那么现在赖章龙种植兰花的机制又是从哪里来的呢？这还得从一场大雨说起。当时一个木材加工厂的同学邀请赖章龙过去喝茶散心，结果呢，泡茶泡到一半的时候下雨了，我发现他院子里面晒着一些树皮，那我看到树皮被雨淋湿以后，它晒树皮的那个塞子底下是漏水下来的，说明它透水性很好。那我走过去把树皮掰开，发现里面啊它吸水性也很棒，所以这么吸水性又好、透水透气性又很强的这种材料，我觉得这种种兰花应该是合适的。被大雨淋湿的松树皮竟然让赖章龙意外发现了松树皮透水透气保湿的优点，而这些优点正是兰花机制所需要的。于是赖章龙立马把这些湿透了的松树皮全部要了回去。他当初找我要这个树皮的时候，感觉这还是很可笑的事情，这个树皮对于我们来讲只能说当燃料而已，其他没有一点利用的价值。但是这些被当作废弃物的松树皮真的适合种植兰花吗？其实赖章龙心里也没有底，出于谨慎考虑，赖章龙决定请教一位兰花研究领域的专家，请他来给自己解答。在福建省林业科技试验中心，有一位负责兰花研究的高级工程师陈孝丑。于是赖章龙带着松树皮找到了陈教授，而陈教授也很热情，他肯定了松树皮透水透气和保湿的特性，但是要想作为兰花的机制，还需要对松树皮进行一些改进。检测发现啊，它的这个松树皮啊偏酸性，那么兰花的那个种植要求酸碱度是5.8，所以说我们呢选了一些这种珍珠岩进行中和，因为珍珠岩的酸碱度它属于碱性的，所以说中和以后基质的酸碱度达到5.8，适合于兰花的生长。扫除了规模化种植兰花的一大拦路虎，赖章龙接下来的兰花种植道路也变得顺风顺水。赖章龙开始逐渐地扩大自己的兰花种植规模，而他的故事也引起了本村一个人的注意，这个人就是邱寨村的村主任王林根。我们这个村子基本上是种水稻为主，大家的收入也不高。邱寨村位于武夷山脉之中，素有八分山林两分稻田之说，大面积的山林还没有开发，产值低，而少面积的水田就成了这里农民主要的经济来源，这使得当时邱寨村的百姓收入普遍低下。截止2011年，人均年收入还不足4000元。村主任提出希望赖章龙能够带领村民一起种植兰花，通过兰花发家致富。然而面对村主任的请求，赖章龙却左右为难。
当时我就跟他讲，我说我种兰花之外，我什么其他的什么作物我都不会种。那兰花投入又高，要带动农户的话，不那么容易。因为兰花投入成本大，种植技术要求高，很难做到公司加农户的形式。在这件事情上，虽然赖章龙无可奈何，但是他也只能暂时搁浅。直到半年后，他接到一通电话。我记得在2012年的一天，六月的一天，成都的一个狼友打电话给我，他说他母亲得了冠心病，问我有没有铁皮石斛。我说铁皮石斛我都没听说过啊。我的朋友感到很奇怪，他问我，他说你种兰花种那么久，你不知道铁皮石斛吗？铁皮石斛也是个兰科植物。赖章龙通过查阅资料发现，铁皮石斛不仅与兰花同属于兰科植物，而且在大棚种植管理阶段与兰花几乎一样。不同的是，铁皮石斛苗需要在大棚里种植一年后，为了提高其品质，通常需要移栽到山林里，捆绑在树干上，进行仿野生种植两年。所以呢，我就想说，能不能利用这个老百姓的这个自留山，来发展铁皮石斛这个产业。我们呢，以铁皮石斛苗提供苗给农户来种，那在农户只出工跟出这个自留山，这样成本就比较低了。那这样来发展的铁皮石斛的产业应该是比较可行的。那我说这个也是很好的一个项目。2013年4月，赖章龙投资60万承包了自己兰花种植基地后面的1000亩林地，并经朋友介绍，以每株3元的价格购进了15万株铁皮石斛苗。赖章龙带头干，老百姓也积极响应，当年就有70户农户与赖章龙签订了协议，种植面积达到了2000亩。然后我爸呢，现在就是也种了差不多有30几亩，一年大概收入10几万吧，还是可以的。管理起来挺方便的，就是本来个盆罐绑在树上，那个自动盆罐，现在干农活了嘛，也有空下来帮忙干农活。铁皮石斛上市后，赖章龙的石斛供不应求，兰友们看到赖章龙种植铁皮石斛的照片，纷纷向赖章龙发去订单。这件事情让赖章龙看到了广告的力量，赖章龙也因此想到了一个绝妙的销售方式。赖章龙开始邀请当地各级电视台以及各类报社为他的铁皮石斛做宣传，并于2017年在自己的种植基地举办了第一届石斛兰花旅游文化节。依托广告宣传和赖章龙兰花基地本身的知名度，这次旅游文化节进园观光人次达3万人之多。同时在旅游文化节上，他还运用一种巧妙的方式销售铁皮石斛。赖章龙在旅游文化节上推出了自己的微信公众号，公众号上定期更新铁皮石斛的各种食用方法、铁皮石斛的真实生长状态等内容，而用户们只要在公众号上注册会员，就能在购买铁皮石斛时享受9折优惠。这不仅扩大了赖章龙的会员量，也为今后铁皮石斛的销售奠定了基础啊。像这个铁皮石斛鲜条一斤装的，我们从这个2017年12月份到现在已经1000多个销售量了，那这个就80多万的销售。截至2018年4月，赖章龙的兰花大棚达13个，总面积超过100亩，而在石斛的种植上带动了170户农户合作种植铁皮石斛，总面积达6000多亩。2018年，兰花和铁皮石斛的销售额达4000万。如今啊，花痴赖章龙还在不断扩大着自己兰花和铁皮石斛的种植规模，帮助家乡创植增收，在自己爱好的事业上多了份责任。同时，赖章龙也在不断守护着自己身为新型职业农民的这份痴心。观众朋友们，本期的农广天地就是以上这些。如果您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可以登录农广天地的央视网官方网站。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